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主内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浩然王牧师，欢迎您来到浩然信仰与人生频道。那么我现在给大家讲的是呢，圣经到底讲的是什么？我已经完成了前面呢31讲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这个圣经是大家非常感兴趣的一本书，也是世界上最有名的一本书，发行量最大的一本书，翻译成文字最多的一本书。那就站着这本书呢，不跟一般的书不一样呢，它是66卷书所组成。这66卷书呢，前面呢39卷呢是这个叫旧约，后面呢27卷呢叫新约。那么这里面呢，这个有一位这个中心人物啊，也就是说神他自己啊，那就是耶稣。OK， 那么呢，我会花这个将近10讲的时间专门讲耶稣。OK， 圣经它要认识圣经到底讲的什么，你就得离不开讲耶稣啊，神圣经讲耶稣。那么前面一讲呢，第31讲啊，我是讲的是耶稣是基督救世主啊，既是全神又是全人，认识耶稣呢对人生啊这个生活呢至关重要啊，人生中至关重要。很多人呢，这个从国内来到北美以后，觉得最人生最大的来到北美以后，不是收获上学历啊，这个买房子，而是最大的收获啊，就是认识了耶稣了，也就是说信了神了。哎，那到底多大程度上认识了耶稣呢？啊，每个人呢，可能都有一杆秤啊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就是讲这个圣经到底讲的什么呢？其实呢，我们有相当一部分内容就是要认识耶稣的啊。那么今天是第32讲，是吧？那我给大家讲的什么呢？是耶稣是伟大的先知，哎，道德教师，人生导师。OK， 我归结到一句话是：听信耶稣，跟随耶稣，绝对不会错。OK， 来，圣经教你讲什么呢？就是讲跟随耶稣的道理，跟随耶稣绝对不会错。OK。你慢慢的越来越能认识到这个道理啊，好不好？跟随耶稣绝对不会错。那么呢，这个提起这个先知来啊，从我们文字上说哈，这个先啊，提前就知道了啊，是吧？然后呢，英文叫 prophet 啊，类似意思也是相似了啊。以色列人呢，特别重视这个先知啊，这个人世间当中啊，普通人多，是吧？那么呢，这个不寻常的，然后这出类拔萃的人啊，未觉先知的啊，这个少啊，这个先知少。那么呢，这个以色列人呢，就是他们伟大的先知，是吧？就是以赛亚，是吧？这个伟大的先知摩西，是吧？哎，这个摩西。那么呢，耶稣呢，啊，他是啊，这个是伟大的先知啊。怎么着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圣经的经文怎么说的啊？那么，圣经现在是伟大的先知啊，对，我们看一下 ，OK， 对。对，这个希伯来书啊，第7章26到28节啊，你看对不对？你看，我看一下，我跟你讲，哎，我们先看一下26节啊，像这样圣洁无邪恶无玷污，远离罪恶，高过诸天的大祭司，嘿嘿，用了几个无啊？圣洁无，哎，远离罪恶，高过诸天的大祭司。啊，原是与我们合一的，哎，往后我再看27节是吧？哎，他不像那些大祭司，每日必须先为自己啊，为自己的罪，后为百姓的罪献祭。OK， 因为他只一次将自己献上，就把这事成就了。OK， 再往下看28节啊。OK， 律法本是立软弱的人为大祭司，但在律法以后其事的话，是立儿子为大祭司，乃是成全到永远的。哎，这里面说这个大祭司啊，高过诸天的大祭司啊，远离罪恶无罪的什么的，这说的谁啊？就是在讲耶稣的啊，就是讲耶稣的。那么希伯来书是圣经里非常棒的一卷书啊，新约里面，对，他做了这个归纳。那么圣经所有的话语都是真理，那么圣经从前到后都是不矛盾的，是吧？那么既然这个希伯来书 OK， 他把耶稣基督描绘成实际上也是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圣洁的，无邪恶的，无玷污的，远离罪恶的，高过诸天的大祭司 OK， 那么所有的都没有他高 OK，
是没有的改啊，OK，那么就说没有的改，对吧？那么他已经是高过摩西，OK 啊，高过这个高过大高过他虽然出身大卫家族作为肉身啊，但是从他的神性上讲，从本源上讲，他会高过所有的，是不是？所以，是吧？耶稣基督他不仅仅是先知，而且是无所不知。这就一定懂了，无所不知，因为他是全神还是全人？因为他是全神，那么把全神的属性通过人的形式把它表现出来，对不对？你说说，耶稣是不是先啊最伟大的先知啊？OK，你是不是耶稣是无所不知的先知啊？对不对？那么从实际情况看，耶稣，你作为先知，你必须讲神的道理，OK，把神通过你把神的真理。奥秘给展现出来，这是谁呀？就是在旧约的时候是神通过先知来说话，那么在新约的时候，神让他的通过他的独生子来亲自说话，OK，对不对？亲自给我们讲话，所以才有耶稣基督。他说：“天国近了，你们要悔改。”那这节话本来是从老使徒约翰借来的，但是通过主耶稣基督，耶稣基督他的口说出来，那就是耶稣基督他作为新约里通过神的独生子，在作为这个先知在说话，所以耶稣基督是伟大最伟大的先知。那么耶稣啊，他后面啊，他教导了很多的话，是吧？你看那个登山宝训的前面那个，对不对？那个四章写，人活着不单靠食物，是吧？人活着不单靠食物，乃更靠神口里所说的一切话。OK，你懂了？你听懂我的意思了吧？是吧？那么这话，这不是不是先知的话？是不是先知的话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哎，说经上记者说，有人这个撒旦魔鬼在诱惑他啊。他说经上说，你不可试探你的神。OK，这是不是对吧？这是不是先知话？对吧？那么你再看看耶稣他颁布的两大诫命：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去爱主你的神，是吧？这个对吧？就是这样一段说，然后是爱邻如己，对吧？然后彼此相爱，尤其这个爱，你想别人怎么对待你，你要怎样去对待人呢？啊，这些东西啊，都是这个先知所说的话，对吧？那么耶稣啊，他啊，通过他的教导啊，再通过他教导啊，通过教导，那充分展现了耶稣基督这位先知。啊，如果你想求一位先知的话，是吧？那么你可能身边你可能很难找着。OK， 你也不能断定他是先知，但是你可以从圣经里面，是吧？看耶稣的话语。那么耶稣他说的话语里面，是吧？不仅在当时的时候啊，能够反映这个，就他本身就是真理啊，也展现这个真理，而且是反映这个真理。那么在他是永远有效，永远活着，永远活着。有一位牧师他就说，你能够把这个耶稣的话语啊，有一句话那个好，这个话能好好活出来，已经不简单了。哎，对吧？因为不讲了，实际上很多人活不出来，是吧？那么呢，这是说耶稣是伟大的先知啊。那么呢，后面我们说了啊，这个耶稣啊，他这个是还有一句我想给他补充的啊，耶稣这个先知啊，他教导你的时候，在这个登山宝训里面，在这个第五章哈、啊，这个第五章的是9到13节的，他专门讲了一个这个主导文，是吧？在主导文以后有14节和15节，他讲这个饶恕的道理的时候，那么后面我跟你分享啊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能够饶恕他人的过犯，我在天上的父必饶恕你的过犯；如果你不能饶恕别人的过犯，我在天上的父也不能饶恕你的过犯。这就是讲的现实道理啊。对，那么呢，耶稣啊，他后面他讲的，我说的是呢，耶稣是个道德伟大的道德教师。人活着，OK， 有各种各样的社会规范，OK， 也有人世间社会里面是国家里面啊，这个作为一个省里也好，或者州里也好，都有他的法律。那是不是这些法律是必须遵守的？不，一旦不遵守的话，就应该就受到这个法律的制裁。OK， 罚款呐、然后这个坐牢啊，甚至这判刑是吧？然后这判刑是吧？各种各样的惩罚 ，OK， 那是法律。那么，在这个除了这个法律这么严厉这个法律以外，还有呢？那么我们做人的规范啊，这里呢是啊，成为文化的一部分
，OK， 也就是道德标准 ，moral standard，moral standard。那么比如说啊，这个，哎，我们啊，一个老人家是吧？然后呢，他也上车，你也上车。那么呢，当时的时候，你坐在那个椅子上，那么他老人家来了，你是不是给他让个座了？是吧？哎，这个在法律上并没有规定你一定这么做，是吧？这座位挺多，是吧？但是就这一点啊，就是叫敬老，是吧？那个小孩他还不懂啊，几岁？啊，他这个很多事情他可能这个迷了路是吧，你能不能帮助他一下是吧，啊，要父老敬，哎，这都是道德是吧， OK。 然后呢，在家里你作为父母是吧，啊，你是吧，从道德规范上讲，从法律层次也好是吧，那么他有很多的，哎，这方面呢，那么耶稣呢，他就是一个伟大的道德教师。嗯，那我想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哈，就是关于这个就是饶恕这个道理。刚才不说了吗？登山宝训第五章啊，这个登山宝训这个马太福音第五章啊，第五章的这个第十四到十五节嘛，是吧？饶恕道理。那么耶稣呢，在这个道德啊，就是说在这个约翰福音啊第8章第11到11节啊，他讲了一个遇到一个妇人以后，那耶稣他怎么教导这些犹太人去饶恕一个啊犯了奸淫的妇女 ？OK。那么呢，啊，有一天呢，就是说啊，这个耶稣啊上橄榄山去了啊，那正在黎明的时候呢，他要去到圣殿去。那到圣殿的时候，众人啊就来到他那里啊，啊，他就坐下来教导其他的人啊。耶稣他是个导师啊，教导着。那有些经学家呢，一个法利赛人呢，带着一个行淫的啊行淫师抓的人，你看了啊。他是一个女的犯了奸淫了，他抓他来是吧，然后叫他来的坐站在他们中间，你看看你们这个站长一个想象，他对这个就对耶稣说，先生 OK 啊，这妇人正是从犯奸淫的时候抓到的 OK， 摩西在律法上是吧吩咐我们把这样的妇女用石头把她打死，你怎么说呢？你知道这摩西律法啊，我们旧约里啊守律法就是这么说的，他要是犯了奸淫被当场给抓住的话，就用石头把他打死。所以犹太人对这个律法看得非常重啊。那么这个耶稣那时候，你要是看你怎么办呢，你是遵守这律法是这么说的，你看耶稣怎么说。他们说这话的时候，就实际上目的是什么呢？是试探耶稣。就拿着把柄控告他，耶稣却弯下身用指头在地上写字 OK。他们不住地问耶稣，他就挺起身来说，他说，你看耶稣说，他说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呢 ？OK， 没有罪啊，没犯过罪，没犯过过错啊，是吧？没错，就可以拿起石头把打他吧。OK， 那么于是呢，他就又弯下身起来地上写字。他们听这话的时候啊，从年老的开始，一个一个都离开了，留下的只有耶稣和那站在那里的妇人。啊，耶稣起身来说，问他 ，OK， 妇人，你们，妇人，他们在哪里呢？是吧？没有人定你的罪吗 ？OK， 他说，主啊，没有。耶稣说，我也不定你的罪，走吧，从现在起不要再犯了。OK， 这是一个犯了奸淫的妇女，按照犹太人的律法，是被他要当场捉奸，然后拿到这些药案里边，一定要是被打死的。那呢，如果耶稣啊，他也守这个律法，应该这个律法，他必把他打死无疑啊，是吧？那就这个都显示不出这个饶恕的道理来，宽容的道理来 ，OK。那么呢，这犹太人律法是古老的时候立下来的啊，古老立下来的。那么这个是不是就一定完全的在新约的时候，那么完全的适用啊，都得一定这么做呢，是吧？那么很多事情呢是这个脱离了这个时代的，那么耶稣呢，在这个时候充分表现出了他的宽容的之心。那么他经受了这些犹太人啊，这些人对他的考验啊，是不是考验？那么呢，你如果按照犹太律法，那肯定你和我们一样。那么呢，如果你要是不按照犹太律法，你就犯了法了。但是耶稣呢，他让把神的旨意这个宽容的心表现出来，是吧？那么呢，你要首先问他，你们是不是有没有罪？你们是不是也犯过罪？那么能不能给这个妇人一个机会 ？OK， 给他一个妇人，给他一个机会。那么如果你们给他个机会的话，那么你能够饶恕他人，别人神也会饶恕你。你不饶恕他，也不能饶恕你。那么这个妇人确实是犯了奸淫了，但是这个犯的这个奸淫啊，他的条件呢，什么个情况呢？首犯呢，是重犯呢？啊，是吧？犯的奸淫的程度啊，是吧？啊，这些东西都没有详细的去查呀、啊，是吧？详细去查，对不对？他又是个妇人，
啊，给别人男的放了监狱呢，又不是男人强奸他啊，又不是个男人强奸了妇人，是吧？所以在这种情况上，耶稣呢表现极大的宽容，极大宽容，懂吗？那么这些人啊，一个是教导了这些法利赛人啊，这些这个教师什么的啊，这教导了他们，同时也给这个妇人啊悔改的机会，对吧？悔改的机会。那么那些人见了这种情况以后走了，而这个妇人呢，这个时候呢，问了他这称耶稣为主 ，OK， 称耶稣为主。那么主是有宽容之心的。啊，第一次降世的耶稣啊，非常的仁慈，他是来服侍人的，是吧？对不对？那么呢，他说呢，我也不定你的罪，所以表现了极大的宽容。OK， 是走吧，是吧？现在是以后不再犯了，所以耶稣基督给他一个条件，告诉他不要再犯啊，不要再犯。所以这就挽救一个人，是吧？对不对？他说我也不定你的罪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看到耶稣啊，他是一个伟大的道德教师啊，在圣经里有很多这种情况啊。那么我们做人的时候，你也学会宽容，是吧？学会宽容。当然，这种宽容并不是没有原则，是吧？并没有原则。那么在保持坚守原则的同时，对不对？我们表现出我们的宽容性来 ，OK。那么呢，真正理解圣经的本意 ，OK。那么我们做人做事的时候，那个家人呢、啊、和周围的朋友啊，和其他的教会里或者任何一个情况下，你要表现出尽力的表现出你的宽容来 ，OK。给人悔改的机会，我们不是定人的罪，不是目的，哎。那么是这个让人悔改，然后拯救人，这样。所以在我们这个犯法犯罪的时候啊，他们啊这个主动坦白自首啊，然后呢给他们的宽大处理啊，都符合这个道理啊，好不好？那伟大的教师，还有人生的导师，对不对？那么呢提起这个来呢，我觉得其实我们今天的圣经讲这个，让我们认识这个圣啊，就是让我们这个圣经到底讲的什么啊，就是说你要认识人生的伟大的导师。那么呢我们在人生当中啊，能够有一些好的这个导师啊，对我们的人生的成长呢是极端重要的啊。我也是从小学、初中、高中啊、大学、研究生一直遇到了很多很好的导师啊，很好的导师。那我自己也是导了不少的同学哈、啊、是不是？那么呢这个尤其做牧师以后啊，很多地方这方面。所以呢那么你不能说周围的时候这种导师一直就在你身旁，是吧？你不能保证这个 ，OK， 不能保证这个。而且这个这样的导师，那经历的事情挺多，你也未必每次能找着一个非常棒的导师啊。你凭我自己啊，我在上神学院以后，我有几个老师啊，有的呢，哎，几年前走了 ，OK， 那么呢，有的过世了 ，OK， 也有的呢，那么呢，就是啊，可能不能太帮你了，是吧？所以呢，那么呢，但是有一位导师 ，OK， 只要你去读这个圣经。哎，你要去读这个圣经，还有呢，你通过这个团契活动和主内弟兄姊妹彼此相交去讨论 ，OK， 还有呢，有你自己啊，除了自己的这个家以外，工作单位以外，你有一位牧师，是吧？那么这个牧师呢，他实际上就是起这个道德的导师啊，先知啊，人生的导师的作用啊。那么这方面呢，啊，那么呢，这个我们这个认识。通过这个途径，你就可以认识耶稣 ，OK， 认识耶稣。那么呢，啊，认识耶稣，跟随耶稣，啊，那你就会找到最棒的人生的导师啊，人生导师。那么把这个床头书放在这些方面啊，尤其耶稣常常说的一些话语啊，然后你激励自己。那么这些话语啊，融会贯通 ，OK， 他就会成为一个活导师啊。虽然你身上没有一个活的耶稣在你这里面，你没有说拉拉手啊这个面，但是呢他的话语在这里，然后你通过这个团契活动，通过这个彼此的交流，通过你的牧师的讲道分享啊，这实际上是耶稣他就活出来了，那就活出来。所以呢耶稣呢他就是伟大的先知啊，道德的教师啊，伟大的人生的导师。 OK， 那我跟你说一句啊，就是跟随耶稣绝对不会错啊。前两天呢我们在周六的时候给一个姊妹啊，他给他做这个信仰啊，给他做了受洗啊。那么我特别是给他那个受洗的时候说一句话，你愿意永远跟随耶稣基督吗？ OK， 他说愿意哈。所以呢我们就是那么这个需要这个圣经到底讲的什么呢？ OK， 你要认识这位耶稣，这位伟大的先知道德教师，让他做你的人生导师，跟着耶稣绝对不会错，好不好？OK， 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节目，然后呢，给你的亲人啊朋友分享，
然后呢发到你的群里，这个让更多的人受益哈，好不好？如果你还没有订阅，欢迎你订阅本频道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再见。